想必大家都知道，在9月21号，俄罗斯总统普京以电视讲话的形式发布了动员令。虽然并不是总体战前的总动员，仅仅是部分动员，但是现今乌军成功的实施南北双线反攻，并且收复部分领土的状况下，普京宣布该消息就显得尤为引人瞩目。那么它的进度到哪儿了？在此期间又面临着哪些困难呢？俄罗斯真的能成功动员30万预备役人员吗？别急，大兵为各位一一解答。此前，根据环球网的报道，自从俄罗斯总统普京向外宣布进行部分动员后，俄罗斯国内就出现了参军潮。仅仅1天时间，就有上万名的俄民众自发前往征兵处报名，这也给予了俄军极大的信心。但是，还没等普京高兴太久，紧随而至的就是大量的反征兵抗议，甚至是为了逃避被动员，俄国内的一些处于征召范围内的男性开始想尽办法的逃离祖国，前往格鲁吉亚等邻国进行避难。其实，在普京宣布动员的第2天，就有大量的俄民众收拾行李离开俄罗斯。近几日以来，已经有数万民众涌向了边境的拉尔斯检查站，造成了数十公里的交通堵塞。根据现场拍摄的照片来看呢，该边境公路上拥堵了大概3500辆车辆，到来的大多都是符合征兵年龄的年轻男性。根据相关数据显示，仅仅1周的时间里，就有近3.7万辆汽车和11.5万人通过了北奥塞梯的一个海关检查站。与此同时，格鲁吉亚当局并未做出任何举措，也没有宣布要关闭边境。期间，由于车辆太多，这条边境公路甚至出现了严重拥堵的情况，场面可谓是相当壮观。这些外逃的男性中呢，大部分都是想利用俄公民可免签进入格鲁吉亚，并在申请后最多停留1年的规定，从而躲避这次动员令。当然了，除了格鲁吉亚之外，哈萨克斯坦、蒙古等对俄免签的国家也都出现了类似情况。此外，截止目前，在俄罗斯85个联邦主体中，仅仅只有2地完成了部分动员。至于其他地区，虽然有很多俄民众在接到征召后就开始收拾行李前往征兵办公室，期间也爆发了许多反对这次动员的游行抗议，甚至在遭到安全部门镇压后演变成暴力事件。其中呢，包括枪击主持征兵的兵役局长，也包括纵火焚烧征兵办公室，后者的要发生的更为频繁。而这里有一点需要注意啊，那就是纵火焚烧征兵办公室不仅仅只是一种象征性的行动，还对部分动员有着极强的破坏性。因为俄罗斯征兵部门并没有完成数字化，所以他们的相关文件都是纸质的，一旦被烧毁，也就意味着当地的征兵部门需要花很长时间来重新工作。此外，根据俄媒体的报道，自从俄乌战争爆发以来，俄罗斯各地已经发生了54起袭击征兵办公室和相关管理部门的恶性事件，大部分都是投掷燃烧瓶纵火，其中17起是在部分动员令宣布之后发生的。另外呢，这次动员还被多个联邦主体拒绝或者遭到巨大的困难，因为征召率太高，甚至发生了上百起暴力抗拒征召事件。而且达吉斯坦共和国的动员大概会被取消。至于远东地区，由于布里亚特人在战争期间伤亡惨重，这里的动员呢也遭到了极大的困难，当地妇女甚至高举反种族灭绝的抗议条幅。这种情景呢，俄罗斯想要达成30万人的预定目标，想必会有相当大的困难，而且耗费的时间也并不会短。但与这些困难相比呢，另一件事情却令俄罗斯更为头疼。就在俄总统普京宣布动员令之后呢，车臣领导人卡德罗夫就向外表示，车臣已经派遣了2万人参加这次战争，已经超额完成了启动计划的254%，所以车臣这次不会再继续动员。随后，卡德罗夫又在几日前向外呼吁，俄罗斯应该把1半的警察送往前线作战，充分发挥俄罗斯的潜力。从这儿就可以看出啊，卡德罗夫对于俄罗斯已经是相当不满了。为何这次卡德罗夫会拒绝普京的动员令呢？为什么不再像以往那样积极配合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，那就是对俄军失望透顶了。早在2月26号，即俄乌战争开始的第3天，卡德罗夫就举行了誓师大会，将车臣1万人以上的部队派遣至俄乌前线。从早期的阵型来看呢，车臣部队被派遣到基辅北郊和黑海沿岸的南方战区，北部的部队在围攻基辅，而南部的部队则是在对乌军的亚速营。从战略上的安排来看呢，车臣部队有着极为重要的攻坚任务。但是好景不长，在战争开始后不久，卡德罗夫就曾经批评俄军的推进速度太慢。之后，在俄乌战争爆发后的2场战役中，车臣部队更是未取得预期的战果。
在基辅战役爆发之后呢，俄军一直没能打破乌军在第聂伯河东岸的防线，基辅战役最终也以俄军撤退而结束。无法攻占基辅，也就意味着俄军闪电战的战略意图宣告破产。至于之后的南部的马里乌波尔战役中，车臣部队也是同样损失惨重。在进攻亚速钢铁厂时，车臣部队与亚速营进行正面交战，随后普京就宣布取消了对亚速钢铁厂的进攻计划，改为对钢铁厂进行围困，持续了1个月才将亚速钢铁厂完全占领。此外，不久前俄军在哈尔科夫的大败也是重要原因之一。对于这次俄军溃败，卡德罗夫第一时间就通过社交平台向外发布了一份11分钟的语音，里面言辞犀利地指出了俄军在某些战略战术上存在着严重错误，甚至批评了俄军的表现，毫不留情地表示，之后俄军相关的战略要是再不进行改变，必要时将去找普京好好谈谈。至于当时外界猜测的俄军布置的大旗，他更是直言，俄军不要假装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，已经将态度表现得很清楚明了了。虽然这番言论有些情绪化，但是从另一个角度也反映出俄军撤退确实是超出预期。据相关媒体报道，在乌军追击的过程中，车臣曾派出一支部队对前线的俄军进行支援，但俄军在撤退时却没有通知车臣的部队，变相的让车臣部队为俄军殿后。这种行为难道就是所谓的大旗吗？这根本就是实打实的溃败啊！而且这种说法一旦被坐实，必定会瞬间引发车臣部队的不满，到时候损失将不亚于所谓的大旗。其实这种让别人殿后的现象呢，在整个俄乌战争期间并不罕见。根据相关统计，俄军少数民族士兵的阵亡比例特别高。数据方面显示，每有1名莫斯科士兵阵亡，就会伴随着17名来自达吉斯坦的士兵阵亡。要知道，达吉斯坦全国人口也就300万人左右，而俄罗斯仅莫斯科的人口就超过了1700万。巨大的地区间的不平衡，也让这些少数民族对莫斯科的不满日益增长。很多的地方政治人物已经在社交媒体表达了自己的不满，他们当中的代表人物就是卡德罗夫。这也就是为何在这次动员中，俄罗斯政府和民众都对其有着不同程度的消极态度。再者就是像车臣这种自己说了算的，直接拒绝动员了。另外，就算是成功动员了30万人的预备役，俄军就能在正面战场上取得胜利吗？大兵并不认为。目前来看，要让这30万人形成战斗力，至少有着3大难关。第一，就是人员训练不足。之前俄军在哈尔科夫方向的溃败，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兵力的短板。当时的大部队都转入到防守赫尔松战线，导致哈尔科夫地区的兵力空虚。所以这次俄军的动员依然是想要解决前线兵力不足的问题。但是说起来简单，做起来难。兵力不足不是征召一帮预备役上前线就能解决的。按照此前俄罗斯方面的说法，俄军只是征召拥有一定军事经验的预备役公民，并声称这部分就有着超过200万人。要大兵来看啊，这个说法显然水分不少。原因很简单，早在2008年，俄罗斯就曾搞过一次军事化改革，目的呢就是实现俄军的专业化和现代化。也正是在那次改革中呢，俄军取消了苏联时代的很多战时体系，例如征募军队的快速训练、大量征兵后的指挥控制体系和后勤等等。时间来到2019年，根据美国智库兰德公司的研究，俄军预备役参与月度、年度军事训练的不足1万人。一直到2021年8月，随着俄乌局势紧张，俄军才开始推出招募预备役参与常规军训的政策。所以，就算如绍伊古所讲的，俄军真的能够动员30万预备役上前线，也面临着一个极为现实的问题，那就是俄军有没有能力在体系建设不足、军官缺乏的情况下，快速有效地部署这30万缺乏训练的预备役，从而将其变成真正可以用的军队。大家可不要觉得大兵是在胡扯啊，因为这事儿呢之前就有发生过。因为在几个月前，俄罗斯为了乌克兰战事，在旧有的军队建制之外，特别组建了一支规模近15万人的陆军第3集团军，当时被戏称为普京的新兵。这些新招募的士兵呢，有着现役俄军3倍的薪水，而且阵亡后还有汽车等丰厚的物资抚恤，配备的也是 T90M 坦克、BMP3 步兵战车、最新的 AK-12突击步枪等先进武器，放在俄军体系中呢，算是能拿得出手了。结果却是在哈尔科夫反攻中呢，这个军团刚被派往前线，就迅速被乌军给打崩了。
一大堆装备被乌军轻松缴获，甚至一度超过了北约和美国的援助数量。造成该战况的原因很明显，那就是仓促招募之下呢，这些士兵大都是新手，剩余一些年龄也都大了，军事素养和身体素质远不如其他俄军部队。而且由于刚上战场，和原有的俄军配合有很多问题，也就其在百战磨练的乌军面前，成了拉低全军士气的猪队友。以此类推，就算这次完成了30万预备役的动员，也不就等于为俄军增加了30万的战力，至少要先训练几个月，然后再经过几个月的磨合，融入现有的作战体系。这种情况下呢，俄军就存着一个憋大招的冷却时间。在此期间，乌军和西方必然不会乖乖的等着，大概率会趁着俄军布局没有完成，集中部队再反攻一波。第二个原因就是军备供应不足。在6月底到7月初的时候，当时的俄军呢是攻势正顺，但是随着北顿涅茨克等地取得进展后，俄军的进攻节奏却缓了下来。为什么呢？很大程度是因为弹药不足。大兵说的这个弹药不足啊，并不指的是传统的枪炮，这个多的是，只不过是因为后勤运输问题还没有送到前线而已。俄军真正缺乏的是足以击溃西方军援的现代化武器。看看先进的乌军，随着北约和美军源源不断的各种无人机、自行火炮、多管火箭炮、反坦克系统以及情报和通信设备的支援，基本确保了本国军队的战力一直在线。相比之下呢，俄罗斯就很艰难了。在北约和美国各种科技禁令之下，俄罗斯的一些芯片、元器件的采购受限，很大程度上限制了军工产能。为什么外媒一直报道俄罗斯向土耳其、伊朗、朝鲜买武器？这就是因为俄罗斯自己的产量提不起来，急需要对外寻找武器供应的渠道。大家可以想想，为什么俄乌战争打了大半年，俄军对于乌克兰的民生基建设施只是小打小闹？目前乌克兰是电也没断，网也没断，甚至是防空系统都未被完全摧毁。表面上看是俄军还留有余力，但是深度分析发现呢，俄军缺乏精准打击的远程武器，其导弹库存早已经见底儿。期间最惨的时候，甚至是被迫把 S-300当作对地导弹来用，足见俄军的窘迫。所以之前普京才执意强调军工零部件的国产替代化问题。在俄罗斯20号通过的法案里，也特意提到了一旦企业无法及时的完成国防订单，相关责任人会被判处最高10年刑期。不过被高科技卡脖子这件事儿呢，也不是短期就能解决的，就算是普京也无法动员出新的产能来。一旦随着征召的30万预备役入伍，俄军就必须提升先进武器的装备度，以好来弥补新兵在经验和士气方面的不足。至于如何在短时间内造出这些装备，这就是让普京头疼的另一个问题了。最后呢，则是美国和北约反制的升级。在普京宣布动员令之后呢，西方的反应紧随而至。拜登、舒尔茨、马克龙是相继强硬表态，气势丝毫不输。在援助方面呢，布林肯也是第一时间表态，美国会一直支持乌克兰，宣称需要多久就支持多久。而欧盟也表示会加大打击俄罗斯经济，特别是科技行业的制裁，并扬言乌克兰只要有需要，欧盟就会提供任何安全援助。另一方面呢，泽连斯基也在联大会议上再次表示了收复全部领土的决心。而这一系列表态的背后呢，都说明了一件事情，那就是随着俄军方面升级战事节奏，美国和北约对乌的援助也会同步跟上。想来这也是普京的预料之内。真正值得俄军警惕的是另外一件事儿，则是波兰最近突然宣布，鉴于俄罗斯发布的动员令，北约又多了一个必须强化东翼存在的依据，也就是说，北约势必会趁势加强东翼的部署，从而加大对俄罗斯的牵制，俄罗斯的安全困境将会更加凸显。总结来说呢，因为这些困难的存在，俄罗斯这次动员令短时间内很难有成效，只能慢慢的建立俄军的优势。显而易见的是，在未来一段时期内，俄军将会面临更加复杂的情况，普京也会面临着巨大的政治压力。部分动员这种选择不可一而再再而三，普京已经没有退路了。一旦这次俄军依然不能打出绝对优势，在美国和北约加大援乌的情况下，后面就需要2次部分动员，甚至是全国总动员，那就无疑就是宣告了普京的失败。